小黎，你怎么变成海胆了？咦，还又油又邋遢。秋冬天穿卫衣，头发半长不短的，看着好邋遢显胖。小黎，看你没精神的样子，站起来听课。朵拉女孩们看过来，三款秋冬必备中短发扎法，随手就扎，显脸小。一，铅笔盘发。首先将头发全部扭两下，然后向上对折，用手摁住，再用铅笔一侧穿进头发，压住刚刚扭过的头发，180度翻转筷子，并由外向内戳出来。上课找不到皮筋，30秒就盘好，超方便。二，高甜丸子头。将耳朵以下的碎发使用细皮筋扎起来，再将头发全部汇合扎好，将马尾散开，用小皮筋直接套住，丸子立马饱满圆润，碎头发绕在丸子上，用皮筋固定，短发丸子也能发量暴增。三，垂耳兔编发。一侧取两股头发，反复交叉编至眉毛齐平位置，用皮筋扎好，再在辫子左右各取一股头发，用皮筋扎好，从中间翻过后拉紧，另一侧同理，超甜兔兔扎发就搞定，加上发夹萌翻整个秋冬，头发扎起来不容易油哦，快喊你秋冬不爱洗头的懒人姐妹来学。